钟美美是一家企业的会计，每天的工作虽然是很紧张，但是生活却是平平淡淡。老公张浩在一家公司任业务经理，经常出门在外。两个人虽然都已经过了30岁了，但是由于工作比较忙，所以一直也没有要孩子。马上年底就要到了，单位的财务需要上报，这段时间可把美美给忙活得不轻啊，经常加班到很晚。老公张浩呢，更是忙着去全国各地要账，这家就成了两个人的旅馆了。由于工作压力太大，经常加班，这让本来就经常失眠的美美这段时间睡眠更加的不好了，几乎每天晚上都要借助安眠药才能睡着。吃完药之后，她通常都会打开电视看一些个肥皂剧，等那药劲上来才能迷迷糊糊的睡过去。而美美呢，还有一个习惯，睡觉之前她会把那个在四川买的精巧的小闹钟定到第二天早上7点，这样就能保证自己不会睡过头了。美美和张浩是在3年前结婚的，当时在美美的提议下，两个人就决定旅行结婚，这样呢，既能省却很多的麻烦，还可以饱览一下咱们祖国的大好河山。而这个小闹钟就是在峨眉山旅游的时候买的。峨眉山下卖纪念品的商店很多，美美和张浩商量着买一些小东西回去送人。当美美走进这家商店的时候，发现这个商店比较小，里面一个顾客也没有。柜台里面坐着一个老头，这个老头的年纪大概有60多岁了，留着花白的胡须，岁月在他的脸上那是刻下了一道道深深的皱纹。但是这老头的眼睛却是非常的明亮。当美美的目光和这个老头的目光相遇的时候，美美甚至感觉到这个老头的眼睛里有一种摄人心魄的力量。美美看着那目光，就不由得打了个冷战啊。美美在柜台上浏览着，这个时候她突然就看见了一个骷髅头形状的闹钟。这个骷髅头虽然不是很大，但是做工却非常的精致啊。咱们这个美美啊，生来就是傻大胆，而且喜欢追求另类和刺激。当她看到这个骷髅头的时候，立刻就引起了她极大的兴趣。美美呢，就指着这个闹钟对着老头说道：麻烦您把这个拿来看看。老头把闹钟拿出来递给了她。美美拿着这个骷髅闹钟仔细地端详着，发现这个闹钟那做工不是一般的精细，好像是用一种大型的动物的头骨雕刻而成的。而在那骷髅的2个眼眶里分别有一套指针，那指针还是夜光的。这个闹钟多少钱啊？老头抬起头来看了一眼美美，这个不卖。正在这个时候，张浩就走进了商店里。美美，你在这儿呢，我找了你半天了。我在前面那家商店里看到了一块玉，非常的不错，你去看看喜不喜欢，如果喜欢的话，我买下来送给你。这个时候，这老头的眼睛也转向了刚刚进来的张浩身上，他不断地在他身上打量着，目光足足地在张浩身上停留了得有半分多钟。这美美没有听到张浩说话，她只顾着听着这老头不愿意卖，于是她就撒起了娇来：老伯，我真的特别喜欢，你就卖给我吧，我可以多付钱，您就答应了吧。这时候张浩也走了过来，看了一眼美美手里的那个闹钟。美美，你要这个干嘛？看着怪吓人的，不吉利，算了，别买了。你别在这添乱，我正和老伯商量呢。可是这回老人家却开口了：如果你真的这么喜欢，那我就送给你。这美美一听，立刻就兴奋得快跳起来了。谢谢老伯，但我怎么能白要您的东西呢？说着话，
还从兜里掏出了200块钱放在了柜台上，拿起了闹钟，拉着张浩就出了商店的门。美美刚刚走出商店，就听见了那老头在后面叫她。她回头一看，就看见这老头从商店里走了出来，拿着一个桃木做的小吊坠递给了她。那是一条用红丝线缀着的一个桃木雕成的小梳子，看上去非常的精致。老头递过了吊坠，又冲着美美说道：“这个送给你，保平安的，希望啊你能带着它。”美美接过了吊坠，道了声谢，就拉着张浩向着其他商店走去了。可自从买了这个骷髅闹钟以后，他和张浩就没少生气，因为张浩总说看着这个骷髅头瘆人，尤其是在晚上关了灯以后，那2套发光的指针在黑夜里就像是骷髅的眼珠子一样，来回的乱转，让人看着是心里发毛啊。这闹钟买了回来，虽然有磕绊，但是时间久了也就成了习惯。就这么着，3年的时间一点一滴的就过去了。可是这天晚上就有些奇怪了。当美美加班回到了家里之后，发现这小闹钟停了。美美是记得前天才换的电池，于是她就把电池给取了下来，又重新的换了一件新的电池，又装了上去，调好了时间，定好了闹铃。吃完药之后，美美就上床打开了电视。美美今天晚上在单位吃的盒饭，菜咸的让她喝了好几杯水，可是菜太咸了，这会儿又感觉到自己渴了，于是她就起来倒水，可无意中发现那个刚换过电池的小闹钟又停了。美美觉得奇怪呀，就打开了装电池的地方，用手动了动，也许就是接触不良吧。她动过了之后，那小闹钟又开始走了。重新的调整好时间之后，美美就觉得眼皮开始发沉了，那药劲儿已经上来了。她喝完了水，关上了电视，熄了灯，然后就迷迷糊糊的睡着了。美美这段时间总是做同一个梦，梦见自己死去的父母在不停地呼唤着自己的名字，而且还对着自己说一些听不清楚的话。看着父母就在自己的眼前，可伸手就是抓不住。好不容易就要抓住母亲的手的时候，突然就发现母亲的眼中流着泪水，而那眼泪往下滑落的时候，竟然就慢慢的变成了滴滴的鲜血，那血是越流越多。美美的眼前瞬间就变成了一片红色，可等她揉揉眼睛再去看的时候，父母已经不知道去向了。美美的父母是在一场意外的车祸中死去的，美美的娘家呢是在郊区。10年前一个寒冷的夜晚，2位老人在去亲戚家串门回去的路上，被一辆小汽车给撞死了，司机驾车逃逸，至今都没有找到。再过几天就是父母10周年的忌日了，美美准备等老公回来，一起去祭奠父母。小闹钟已经指向了快12点了，此时的窗外下起了大雨，那雨越下越大。突然这小闹钟闹铃就响了，把正在熟睡的美美从床上给惊醒了。美美揉了揉惺忪的睡眼，看了一下闹钟，发现自己的确是把时间定在了早上7点，但是为什么这个小闹钟会在这个时候响闹铃呢？美美无奈，只能把那闹铃给关了。这个时候她才发现外面已经下起了大雨，并且夹杂着隐隐的雷声。美美翻了个身，
准备继续睡去，可是他突然就感觉到一阵凉风吹了进来，禁不住的浑身的打了个冷战。扭头一看，发现有一扇窗户没有关严。美美下了床，准备关上窗户，可是当她走到窗口的时候，突然就发现窗外停着一辆小汽车。美美家是住在1楼，汽车停在离窗户不足10米的空地上。这是一辆深蓝色的汽车，车窗紧闭，车前面射出来的灯光在漆黑的夜里显得十分的惨白。这个时候，汽车后排的车窗慢慢的就摇了下来，美美就隐隐的看到车里面坐着2个人，但是由于外面实在是太黑了，她看不清楚那车里的人的相貌。当美美准备关上窗户的时候，这天上就划过了一道闪电。这道闪电极其的耀眼，把窗外照的是如同白昼。美美透过那闪电的光亮，就看到了车里2张苍白而熟悉的脸，正是10年前被汽车撞死的父母。美美是大吃一惊啊，浑身不禁的就微微的颤抖起来。她感觉有一股寒意正在顺着后背猛然就窜到了头顶。美美觉得自己的头皮都已经发麻了。这个时候，那辆车的车窗却又慢慢地摇了上去。窗外的雨依然是不知疲惫地下着。此时的美美已经顾不得许多了，赶紧地穿上了衣服，拿上雨伞，就冲出了门。等来到外面一看，却发现那辆车已经不见踪影了。美美失魂落魄地回到屋里，此时汗水和雨水已经湿透了全身。美美来到了窗前，准备重新把那窗户关好，可这时她却突然发现那窗台上出现了许多杂乱的脚印，这些脚印从阳台一直就延伸到卫生间的门口。家里进人了。美美感觉自己全身被一股阴冷的气息所包围了，一股热血顺着动脉就直往头上涌啊，心脏更是杂乱无章地跳动着。她2只眼睛就紧紧地盯着卫生间的门。卫生间里漆黑一片，毫无动静啊。大约过了半个多小时，美美逐渐地平静了下来。她觉得这一切一定都是幻觉，医生也说过，经常服用安眠药会有副作用的。她很想去卫生间看一下，但是当她看到地上那串湿漉漉的脚印消失在卫生间的门口的时候，她打消了这个念头。时间仍在1分1秒的过去，屋子里是死一般的寂静。美美觉得这样下去不是办法，于是她就轻轻地往床头柜的旁边走去，因为在那床头柜里放着一把藏刀。卫生间依旧是黑漆漆的，沉闷的空气似乎是在那里凝固了。出来吧，我看到你了。美美壮了壮胆子，把藏刀紧紧地握在了手中，冲着卫生间大声地喊着，那声音里明显带着颤抖。卫生间里依然是悄无声息，卫生间上的门镶的是磨砂玻璃，虽然不能完全的看清楚里面，但是如果里面有什么动静的话，从外面还是可以感觉到的。房间里的空气安静的让人有些窒息了，美美握着刀的手都已经发酸了。她觉得自己不能再这样等下去了，她要主动出击，不管那里有什么，即便是一个怪物，她也要拼一下。她轻轻的就靠近了卫生间的门，
竖起了耳朵，就仔细地听了听，那里面依旧是没有一丝的声音。美美的右手紧紧地握着那把藏刀，左手慢慢地握住了门的把手。他猛然的就推开了卫生间的门，伸出手迅速地按亮了里面的灯。卫生间里空空如也，只有墙壁上那盏小灯，昏黄的灯光让人感觉到压抑。美美把卫生间里所有的角落都仔细地查看了一遍，甚至把马桶盖都掀了起来。卫生间里没有任何的异常，她长长地松了口气。美美走出了卫生间，又把整个房间都仔细地检查了一遍，在感觉一切都正常之后，才又回到了卧室。当她躺回床上的时候，才发现自己身上已经被雨水和汗水全给浸透了，难受得要命。她不得不再次起来，向着卫生间走去。她打开了卫生间的灯，脱去了内衣，打开淋浴，一股热流从头一直浇遍了全身，感觉顿时之间就寒意全消，浑身上下是舒服极了。美美闭上了眼睛，回想着刚才的一幕，感觉是又恐惧又伤感。冲洗了好一会儿，才从那种感觉中又回了回神儿。当她睁开眼睛准备涂沐浴露的时候，却发现自己全身上下都布满了血水。美美的心里一阵发紧，她慢慢地抬起了头，就向着那淋浴看了去。从那淋浴里流出来的不再是清水，而是血。此时美美精神紧张到了极点，双眼的瞳孔放大，心脏几乎要从胸口蹦出来了。她再也不敢待在这浴室里了，慌忙的就夺门而出。可刚刚冲出门，脚下一滑，就摔倒在了地上。卫生间的门缓缓地闭合着，只留了一道缝隙，能够隐约地看到里面的情景。美美摔得实在太重了，她想要挣扎着站起来，可是却动不了分毫。卫生间里还在哗哗地流着水，美美就艰难地抬起了头，透过那道缝隙向着里面看去。这时候她却看到，在那淋浴的下面站着一个男人。这个男人是一身的西装，浑身是血，正在不停地擦洗着衣服上的血迹。美美感觉这个男人非常的眼熟，好像在哪儿见过，但就是想不起来。这个时候，那个男人也看向了美美。当两人四目相对的时候，美美却看到这个男人的眼眶里没有眼珠，只有两个黑色的孔洞，时不时的还有红色的液体顺着那两个黑洞不停地往外流着。美美再也承受不住了，尖叫了一声，就昏死了过去。好了，这就是今天为您讲述的《骷髅闹钟》上。